女人刚上飞机，就看见飞机上乘客身边都坐满了鬼，而这意味着他们今天都会死。她当即就找到空姐说飞机会出事，但是却被安全员当成疯子，直接赶下了飞机。然而半小时后，电视上就播报出那架飞机掉进海里的新闻，随后她就被当成了恐怖分子带到了警局。面对警察的审讯，她不得不说出她可以预测死亡的事情。女人名叫夏兰，她从小就拥有阴阳眼，只要她一看到人的身边出现黑色的鬼影，那么那个人很快就会死去。可是当夏兰把这件事告诉审讯她的警察时，警察却根本不相信她说的话。但是窗外这个名叫武江的刑警却对她的话产生了兴趣，因为就在几天前，武江在汉堡店买东西，正好遇到了在这里工作的夏兰。当时他旁边的顾客拿着汉堡准备离开，却被夏兰一把抓住拦了下来。夏兰说她看见男人身后有黑影，她让男人3分钟之后再离开，否则会出事。但她却被男人当成了精神病，男人挣脱她的手，直接就走出了汉堡店。岂料下一秒，就这样，男人因为没有听下